小嫂子，我给你安排了一位最厉害的金牌经纪人，只不过他脾气有些古怪，你跟他未必合得来。要不我再帮你换一个？不用了，告诉我他在哪儿，我去找他。你亲自去？好吧，那我让秘书带你去。19楼，总监办公室，高敏敏，知道吧？嗯，知道。能力是有的，就是脾气臭了点，但是业务能力没得说。把你交给他我也放心，我就不陪小嫂子过去了，我得马上去会议室里，四哥开会，我不能不在啊。萧逸点点头，一同出了办公室之后，由秘书引着他径直去了高敏敏办公室。萧逸。是。丑话说在前头，要跟着老娘可以，前提是别作妖，听我使唤。不管你有什么背景，在我这屁也不算，不满意就滚，老娘有的是人带，听明白了吗？知道。哼，知道就好，没事别烦我。还有，别指望一开始我就给你多出彩的角色，全看你自己的本事，胆敢闹出什么幺蛾子，小心我直接气了你。好，我都听见了。嘿，这女孩怎么回事？哐哐的给她下面子，都没有见她脸色变一下的。她都怼成这样了，她还笑得那么开心，脑子有病吧？滚吧，没事别来打扰我。好嘞，萧逸利索地出了办公室，即便是转身之后，脸上的笑容也没有散开。高敏敏啊，前世死心塌地带着她的经纪人，她能成为影后，背后她可出了不少的力啊。最开始她的确是星辉的总监，但在某个颁奖典礼上，她拿了那年的新人奖，被高敏敏看上了，不惜跳槽到了金晨，一手将她带起来，引向辉煌。即便清楚自己被叶明轩利用，也是心甘情愿的。萧逸对她有一种很熟悉又陌生的对父亲的依赖感，明明那家伙没比自己大几岁呢。她不知道的是，前世他死了之后，所有人都避之不及，只有高敏敏站出来，默默地将他被折磨得残破不堪的遗体整理好，亲自给他上了妆，好好的埋葬了，送了他最后一程。1个月后自杀了。